Hello， 大家好，我是十七啊。那今天的话，给大家带来一场这个十七被吊打的视频啊。那么这一场的话，我是用的一套皇家巨人的套牌，然后对面的话，对面的这个卡牌，这个卡组很是奇怪，我被对面打出了一套24费的组合，直接被秒掉了。那么这里的话，开局我这边是先下了皇家巨人，然后火球砸掉对面的亡灵大军，这边造成大概半血的伤害吧。一座塔的半血的伤害啊，都是8本对8本啊。对面这个时候就开始去打组合了啊，刚开始一波比较受伤，那攒了一个十费，攒十费之后后置一个大皮卡，然后皮卡走到大概半腰的位置啊，我这边是已经满费了，所以下了一点小卡去释放一下圣水啊。这边他后面大皮卡后面跟了一张南法，一套比较常见的组合啊，就大皮卡后面跟南法比较常见的一套组合，然后又跟了一个这个版本比较强势的比较强势的这个女巫啊，这个女巫后面女巫又跟了一个现阶段比较恶心的小骷髅啊，都是加强的卡牌，然后一个狂暴全部给加速，我这边的话直接懵逼了啊，砸了之后也没有伤害，直接被3比0。这套牌直接被打出了24费的一道组合，我当时整个人都是懵逼的因为在打的时候我是想是可以解掉的，但是没想到他突然扔了一个亡灵大军一下子把我阵脚给扰乱了不然的话我是打算用火球去解他的南法加那个女巫然后这一局的话，这一局结束之后，我用他这一套牌去打了几局，然后并不是很好用。那么实战的话不一定那么特别好用，只是这一局的话有点意思，所以推荐给大家看一下。直接被一波3比0结束的一场比赛。那么今天这期视频就给大家带到这里，也是感谢大家的观看，谢谢。